找出真相，还原真相，让家属心灵上得到释怀，是我决定开设悬案侦探社的主要原因。我加入悬案侦探社就是要调查 unsolved cases。 我说啊，这就是轻易让老大看到我当侦探的天分，给你个赞。你知道吗，追寻正义是要付出代价的。我只有真相，这个世界上没有完美的犯罪，我们一定能够找到破绽。侦探4月28号起，周一至五晚上9点，8频道侦探。